新剧《坏妈妈》开播后收视口碑一路上升，剧情在四集中就已经交代了主角出生前父亲被坏人所害，长大后好不容易当上检察官，却又被恶人陷害出车祸。罗美兰和李道宪精湛演技让观众在最新一集爆哭。李道宪从前两集冷血检察官转换到失忆后七岁孩童的模样，反差的细腻表演让人一秒入戏。罗美兰为了让瘫痪的儿子愿意吃饭，用尽了办法，最后崩溃大哭，才让李道宪饰演的强豪说出真心话。因为吃太饱会想睡觉，就没办法念书了。这句话让罗美兰心疼不已，也开始反省过往的虎妈行为。超感人的母子线逼哭观众。而第四集，强豪渐渐恢复，可以坐轮椅自主生活。在结尾，强豪来到邻居家，遇见安恩珍饰演的美珠，让观众也十分期待后续发展。